您是否也有这样的困扰？每天清晨起床时总是忍不住咳嗽几声，白天工作时突然一阵干咳让您尴尬不已，夜深人静时咳嗽声打破了宁静，不仅影响自己的睡眠，连家人也跟着担心。您是否也曾经在镜子前看着自己因为咳嗽而憔悴的面容，心中升起一阵莫名的恐慌？如果这些场景听起来很熟悉，那么今天这个内容您一定要仔细听完，因为我要告诉您一个可能改变您一生的重要健康知识。很多人以为咳嗽只是小毛病，喝点水、吃点喉糖就会好转。但是您知道吗？医学统计显示，约有85%的人对持续性咳嗽的严重性认识不足。更可怕的是，超过70%的严重肺部疾病患者，最初的症状就是看似平常的咳嗽。想象一下，如果我告诉您，那些您以为的小咳嗽，可能正在悄悄地透露着身体内部的重要信息，您还会选择忽视吗？在台湾，每年都有成千上万的长辈因为忽视了早期的咳嗽症状，而错过了最佳的治疗时机。这不是危言耸听，这是血淋淋的现实。许多家庭都曾经历过这样的痛苦，当发现问题的严重性时，往往已经错过了最容易治疗的阶段。持续性干咳，特别是超过3周的咳嗽，在医学上被称为慢性咳嗽。这种咳嗽最可怕的地方在于，它经常被误认为是普通的感冒后遗症，或者是空气污染造成的小问题。但实际上，这种看似无害的症状，可能是身体在向您发出的最后警告。您是否注意到，这种咳嗽往往有一些特殊的特征？比如说，它通常是干咳，没有痰液，咳嗽的声音可能比较尖锐或者沙哑，咳嗽往往在夜间或者清晨更加严重，用一般的止咳药物效果不明显。如果您或您的家人出现了这些症状，那么您真的需要高度重视了。更让人担心的是，很多人会自己买一些止咳药来缓解症状，以为这样就解决了问题。但是您知道吗？这种做法可能会掩盖真正的病因，让您失去早期发现和治疗的宝贵时机。医学研究表明，那些延误诊断的患者，治疗效果往往要差很多，治疗成本也会大幅增加。从事呼吸系统疾病研究多年的专家告诉我们，持续性干咳其实是身体的一个重要警报系统。当肺部出现异常时，神经系统会变得敏感，即使是很小的刺激也会引发咳嗽反射。这就像是汽车的警报灯一样，虽然看起来只是一个小小的信号，但背后可能隐藏着严重的机械问题。在众多引起持续性咳嗽的原因中，最需要警惕的就是肺部的异常增生。医学界的研究发现，超过60%的肺癌患者在早期都会出现持续性干咳的症状。这种咳嗽的特点是持续时间长，通常超过3-4周。咳嗽的性质是干咳，很少有痰液。咳嗽的声音可能会发生变化，变得更加沙哑或者尖锐。一般的感冒药物对这种咳嗽效果很差。更令人震撼的是，近年来的医学研究发现，肺癌的发病年龄正在逐渐降低，而且不吸烟的患者比例也在增加。这意味着，即使您从不吸烟，也不能完全忽视这种持续性咳嗽的警告意义。空气污染、二手烟、厨房油烟、工作环境中的有害物质，都可能成为潜在的危险因素。但是我必须强调一点，持续性咳嗽并不等于就是癌症。实际上，引起慢性咳嗽的原因有很多种，包括慢性支气管炎、过敏性咳嗽、胃食道逆流、某些药物的副作用等等。关键是要及时就医，通过专业的检查来确定真正的病因。让我分享几个真实的案例，希望能够给您一些启发和警醒。第一个案例是台北的陈伯伯，68岁的退休教师。
去年秋天开始，陈伯伯出现了持续的干咳，特别是在早晨和睡前更加明显。一开始，陈伯伯以为是天气转凉引起的小感冒，就到药局买了一些止咳糖浆。但是2个多月过去了，咳嗽不但没有好转，反而变得更加频繁。陈伯伯的女儿发现了这个问题，坚持要带父亲去医院检查。经过胸部 X 光和 CT 检查，医生发现陈伯伯的肺部有一个小结节。幸运的是，经过进一步的病理检查，这个结节是良性的，但医生告诉他们，如果再晚发现几个月，情况可能就不一样了。陈伯伯后来感激地说，如果没有女儿的坚持，我可能还在自己吃止咳药。现在想起来真的很后怕，持续咳嗽真的不能忽视啊。第2个案例是高雄的林阿姨，62岁的家庭主妇。林阿姨平时身体很好，很少生病，但在去年春天，她开始出现断断续续的干咳，咳嗽的声音有点沙哑。由于咳嗽并不是很严重，林阿姨就没有特别在意，以为是春天花粉过敏引起的。但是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咳嗽变得越来越频繁，特别是在晚上睡觉时会被咳醒。林阿姨的先生建议她去看医生，但林阿姨觉得自己身体一向很好，不想麻烦。直到有一天，邻居听到她咳嗽的声音，关心地说：“阿姨，您这个咳嗽听起来不太对劲，最好去医院检查一下。”在邻居的劝说下，林阿姨终于去了医院。经过详细的检查，医生发现她患有慢性过敏性咳嗽，是由于家中饲养的猫咪引起的过敏反应。经过适当的治疗和环境调整，林阿姨的咳嗽很快就好转了。林阿姨后来说，真的很感谢邻居的提醒，我一直以为咳嗽是小事，没想到原来有这么多学问。现在我知道了，身体的任何异常都不能忽视。第3个案例是台中的王爷爷，74岁的退休工人。王爷爷年轻时在工厂工作，接触过一些粉尘。退休后身体一直还不错，但去年冬天开始出现持续的干咳，特别是在运动或者爬楼梯后，咳嗽会加重。王爷爷的儿子工作很忙，一开始没有太注意父亲的咳嗽，但是随着咳嗽持续了将近2个月，王爷爷的食欲也开始下降，人变得消瘦了一些。这时候家人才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，立即带他去医院检查。经过全面的检查，医生发现王爷爷患有肺纤维化，这是由于年轻时长期接触粉尘造成的职业性肺病。虽然这种疾病无法完全治愈，但通过适当的治疗和生活调整，可以有效控制病情的发展。王爷爷的儿子后来懊悔地说，如果我早点重视父亲的咳嗽，也许能够更早发现问题。现在我明白了，对于长辈的任何身体不适，我们都不能掉以轻心。第4个案例是台南的蔡阿嬷，66岁的退休护士。正因为有医学背景，蔡阿嬷对自己的健康状况一向很关注。当她发现自己出现持续性干咳时，立即就去医院做了详细检查。检查结果显示，蔡阿嬷的咳嗽是由于胃食道逆流引起的。原来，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胃部的功能有所下降，胃酸容易反流到食道，刺激咽喉部位，引起咳嗽。经过饮食调整和适当的药物治疗，蔡阿嬷的咳嗽很快就痊愈了。蔡阿嬷说，虽然我有医学背景，但还是要提醒大家，持续性咳嗽的原因真的很复杂，一定要通过专业检查才能确定病因，自己判断往往是不准确的。通过这些真实案例，我们可以看到，持续性干咳虽然看起来是一个小症状，但背后可能隐藏着各种不同的健康问题。关键是要有足够的重视，及时就医检查。那么，面对持续性咳嗽，我们应该怎么办呢？
首先，要学会观察和记录咳嗽的特征。您可以注意以下几个方面：咳嗽的性质是干咳还是有痰？咳嗽主要在什么时候发生？是白天、夜间还是特定的活动后？咳嗽的声音有没有变化？是否变得沙哑或者尖锐？是否伴随其他症状，比如胸痛、气短、发热、体重下降等？其次，如果咳嗽持续超过3周，就应该及时就医，不要自己随意服用止咳药物，因为这可能会掩盖症状，延误诊断。在就医时，要详细地向医生描述咳嗽的特征和伴随症状，这些信息对医生的诊断非常重要。第三，要配合医生进行必要的检查。可能需要的检查包括胸部 X 光、CT 扫描、肺功能检查、痰液检查等。虽然这些检查可能需要一些时间和费用，但对于准确诊断是非常必要的。第四，在等待检查结果期间，要保持良好的生活习惯，避免吸烟和二手烟，保持室内空气清新，适当增加水分摄入，避免剧烈运动，保证充足的休息。第五，要定期进行健康体检，特别是对于有高危因素的人群，比如有吸烟史、家族病史、职业暴露史的人群，应该更加重视肺部健康的检查。第六，要学会调节情绪，避免过度焦虑。虽然持续性咳嗽需要从事，但大多数情况下都是可以治疗的良性疾病。保持积极乐观的心态，对于疾病的康复也是很有帮助的。最后，我想特别强调的是，预防永远比治疗更重要。我们要从日常生活做起，保护好自己的肺部健康，避免吸烟和二手烟，减少空气污染的暴露，注意厨房油烟的防护，保持适当的运动，增强身体的抵抗力。对于年龄较大的朋友，要特别注意定期体检，特别是肺部的检查。早期发现、早期诊断、早期治疗，这是保护健康的最好方法。同时，我们也要关心家人和朋友的健康状况。如果发现身边的人有持续性咳嗽的症状，要及时提醒他们就医检查。有时候，家人朋友的关心和提醒，可能会挽救一个生命。记住，咳嗽虽小，但不可忽视。特别是持续超过3周的干咳，一定要引起足够的重视。您的健康不仅关系到您自己，也关系到整个家庭的幸福。不要因为一时的疏忽，而错过了保护健康的最佳时机。如果这个视频对您或您的家人有帮助，请一定要按下订阅和小铃铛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更多珍贵的健康知识了。请在评论区告诉我们，您或家人是否也有类似的困扰，我们会尽量为大家解答疑问。如果您决定重视咳嗽问题，积极就医检查，请在评论区输入数字1，让我们知道有多少朋友要开始关注自己的肺部健康。请把这个重要的健康知识分享给您关心的亲朋好友，也许能够帮助他们避免健康风险，及早发现和处理问题。